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。昨天狂风，今天呢花园里一片狼藉。秋天的花呢已经开了，这是 Sedum。这边呢也有一丛，有粉有红，一个花叶的绣球花，很好看。其实是叫 Geranium。满地落叶，花园里一片狼藉。去那边看看还有些什么在开。这不知道是被什么动物刨的大坑啊，很多啊。现在草坪全部乱掉了，需要整理。我的花园最主要的部分呢，在这一边，这一边呢比较大。一些大叶绣球。现在呢，薰衣草呢开得非常好。最近呢，我已经收了不少，但是还有很多在开。飞燕草呢被吹得东倒西歪，这个我之前绑过了，那边都吹倒了。这个完全彻底的躺下了。等一会儿剪了做插花。这儿还有，oops， 铁线莲 ，garden phlox。哦，这个 aster 快开了，你看有多少花苞？几百个花苞。Aster 很漂亮的，如果开了以后，整个，全部被这个粉紫色的花呢，盖住了，特别美。绣球花。啊，这儿我的无花果开始结果子了，不过呢，天气已经冷了，果子成熟不了。这里也有。它们现在已经长得非常大了。我本来呢打算把它们挖出来，但是我看到它开始有果子呢，我就想，明年呢，因为这是第一年，如果明年呢，或许呢能长得好一些，再给它1年机会看看吧。另外，这是一棵很大的树，挖起来种盆里也不是特别方便。Spiderwort 又开了一些。这是 yarrow， 一种香草植物，花也很美。旁边呢，我的西瓜。这个西瓜呢，因为我一直没有摘，我今天早上呢看到它已经有一点变了颜色，有点软了，不能吃了，因为在外面放的时间太长了。这些小的呢，已经成熟不了了。今年的西瓜呢，长了还真不少，不过到目前为止，我一个也吃不到。这个在网袋里的，或许过些日子可以吃。小的还在继续长，已经长不成了。这个，瞧，它在很小的时候呢，被动物咬过，但是呢，它还是长大了。这个最大的这个，现在呢已经有点软了，不能吃了，我只能把它摘下来扔掉了。看起来很遗憾啊。还有一点点铁线莲在开，日光菊。这里有另外一株 aster 被别的植物呢挤在中间，不过呢开的相对呢大一点。差不多就是这样了。这是昨天的狂风过去以后呢，
今天早上花园的景象。